12代皇冠冷车响2到3秒，就是一个 VVT 电轮坏掉了。我们只进行更换进气2个轮就可以解决问题的。中午的时候也会咔啦一响，就是 VVT 电轮拆下来的时候，这个链顶烂掉了，也必须要更换2个链顶延长的，因为它时间久了，上面的老化件会老化，必须要更换2个延长的，包括2个 VVT 链轮就能搞定它这个异响了。排气轮它是比较少坏的，一般进气轮坏的比较多，现在帮它更换上去就可以解决问题了。